今天我们通过这个案例来给大家诠释什么叫做精修。这是小牛 U1 电动车上面使用的电池，48伏19安时。它的故障呢是骑行过程当中断电了，然后呢就不能再充电，然后之前也有里程下降的情况，我们就对它进行一个拆解，做一个检测维修。这一组4819已经拆开了，我们来看一下内部的情况。这个电池啊，应该之前被维修过，然后特别明显，这个第11串是被换过电芯的，本来是点焊的，它用成了焊锡，并且有很多飞溅的这种锡渣没有清理。这个东西在上边就是这个，非常的危险，而且它的这个保护板上边仔细看，也有很多飞溅的锡渣，像这些小白点都是锡渣，手一蹭就又没了，这些都是锡渣，蹭完了以后都在手上。只能说这个师傅手法非常的特别，而且这里还有打火的痕迹。经过初步检测，故障的原因也找到了，就是这个换过的第11串电压太低，3.35伏，最高的呢是3.75伏，那保护板就执行了一个压差过大的一个保护。经过对12串的单独补电，现在电压已经是3.734伏，然后补进容量7.1安时。现在我们测试一下这个不过保护板的电压的情况，这是总正极，这是不过板的总负极，已经加好了，总电压48.36，内阻是76左右，跟之前差不多。现在我们换到这个过板总负极，看一下它的电压情况是否已经激活，48.33，这是没有差异的，过板的电压一致，已经激活。保护板激活以后，我们用原装充电器对电池进行充电，现在已经转绿灯可以充电了。等充满电以后，我们再对不均衡的这个各串电压做一次整个电池的均衡，基本上就可以完成修复了，静待结果。这个以前被换过的第11串，经过12个小时的静置以后，电压掉到了4.10，这一串置放电有点大，均衡的话不能起到根本的作用，不能解决问题，所以说跟客户沟通了以后，需要把这一串换掉。我们对原来换过的电芯整串进行一个更换，这是把电芯已经装进去了的样子，装进去了，需要重新点焊。这是点焊好的情况，这一面呢已经封好了，也点焊好了。我们把这组电池重新增加一个排线，用于连接将来的测试的保护板，测试待会儿用这个保护板。然后现在用均衡仪对现在新增加上去的这个电芯的电压做一个均衡处置。现在已经均衡好了，用我新加的保护板，利用这个大炮调整好电压来进行充电，设置的是4安，一会儿就能充满了。充满了以后，继续用我新加的保护板来进行放电。这样的话呢，因为原装小牛是有通信协议的，要不然是没法通过它的保护板来直接放电。电芯更换完成以后呢，我们进行了一个容量的测试，整个容量放出16.42安时，还可以，比刚送过来的时候强太多了。这个修复的话还是令人满意的。接下来我们把用于测试用的这些保护板、信号线这些全部拆下来，恢复到它原装的样子，然后装盒就大功告成。这是装好的样子。我们对整个维修做一个总结，本来一开始判断为是压差过大，保护了充电器不能充电，我们只需要激活它并且做一个均衡就可以了。但是后来发现这一串的容量少，但是基于它本身电池也是使用了一些时间的，少的话我们跟客户沟通过，它还是可以接受的。但再往后发现它静置12个小时以后，它置放电还大，一宿就掉了0.06伏，这个下降很大了就。所以呢，我们再沟通以后就对整串做了一个更换。这样从一开始的只是单纯的激活，到后来的均衡，再到后来的更换，这都是一步一步检测，用技术和时间去验证的。如果没有这些过程，直接上来就报价，上来就判断结果的这种事情，那肯定是不准的。所以我们的维修叫做精修，就是体现在这个方面。在没有经过仪器做出准确判断之前，就盲目报价，这肯定是对客户不负责任的。今天我们通过这个案例来给大家诠释什么叫做精修。这是小牛 U1 电动车上面使用的电池，48伏19安时。它的故障呢是骑行过程当中断电了，然后呢就不能再充电，然后之前也有里程下降的情况，我们就对它进行一个拆解，做一个检测维修。这一组4819已经拆开了，我们来看一下内部的情况。
这个电池啊，应该之前被维修过，然后特别明显。这个第11串是被换过电芯的，本来是点焊的，它用成了焊锡，并且有很多飞溅的这种锡渣没有清理。这个东西在上边就是这个，非常的危险。而且它的这个保护板上边仔细看，也有很多飞溅的锡渣，像这些小白点都是锡渣，手一蹭就又没了，这些都是锡渣，上完了以后都在手上。只能说这个师傅手法非常的特别，而且这里还有打火的痕迹。经过初步检测，故障的原因也找到了，就是这个换过的第11串电压太低，3.35伏，最高的呢是3.75伏，那保护板就执行了一个压差过大的一个保护。经过对12串的单独补电，现在电压已经是3.734伏，然后补进容量7.1安时。现在我们测试一下这个不过保护板的电压的情况，这是总正极，这是不过板的总负极，已经加好了，总电压48.36，内阻是76左右，跟之前差不多。现在我们换到这个过板总负极，看一下它的电压情况是否已经激活，48.33，这是没有差异的，过板不过板的电压一致，已经激活。保护板激活以后，我们用原装充电器对电池进行充电，现在已经转绿灯可以充电了。等充满电以后，我们再对不均衡的这个各串电压做一次整个电池的均衡，基本上就可以完成修复了，静待结果。这个以前被换过的第11串，经过12个小时的静置以后，电压掉到了4.10，这一串置放电有点大，均衡的话不能起到根本的作用，不能解决问题，所以说跟客户沟通以后，需要把这一串换掉。我们对原来换过的电芯整串进行一个更换，这是把电芯已经装进去了的样子，装进去了，需要重新点焊。这是点焊好的情况，这一面呢已经封好了，也点焊好了。我们把这组电池重新增加一个排线，用于连接将来的测试的保护板。测试待会儿用这个保护板，然后现在用均衡仪对现在新增加上去的这个电芯的电压做一个均衡处置。现在已经均衡好了，用我新加的保护板，利用这个大炮调整好电压来进行充电。设置的是4安，一会儿就能充满了。充满了以后，继续用我新加的保护板来进行放电。这样的话呢，因为原装小牛是有通信协议的，要不然是没法通过它的保护板来直接放电。电芯更换完成以后呢，我们进行了一个容量的测试，整个容量放出16.42安时，还可以，比刚送过来的时候强太多了。这个修复的话还是令人满意的。接下来我们把用于测试用的这些保护板、信号线这些全部拆下来，恢复到它原装的样子，然后装盒就大功告成。这是装好的样子。我们对整个维修做一个总结，本来一开始判断为是压差过大，保护了充电器不能充电，我们只需要激活它并且做一个均衡就可以了。但是后来发现这一串的容量少，但是基于它本身电池也是使用了一些时间的，少的话我们跟客户沟通过，它还是可以接受的。但再往后发现它静置12个小时以后，它置放电还大，一小就掉了0.06伏，这个下降很大了所以呢，我们在沟通以后就对整串做了一个更换。这样从一开始的只是单纯的激活，到后来的均衡，再到后来的更换，这都是一步一步检测，用技术和时间去验证的。如果没有这些过程，直接上来就报价，上来就判断结果的这种事情，那肯定是不准的。所以我们的维修叫做精修，就是体现在这个方面。在没有经过仪器做出准确判断之前，就盲目报价，这肯定是对客户不负责任的。今天我们通过这个案例来给大家诠释什么叫做精修。这是小牛 U1 电动车上面使用的电池，48伏19安时，它的故障呢是骑行过程当中断电了，然后呢就不能再充电，然后之前也有里程下降的情况，我们就对它进行一个拆解，做一个检测维修。这一组4819已经拆开了，我们来看一下内部的情况。这个电池啊，应该之前被维修过，然后特别明显。这个第11串是被换过电芯的，本来是点焊的，它用成了焊锡，并且有很多飞溅的这种锡渣没有清理。这个东西在上边就是这个，非常的危险。而且它的这个保护板上边仔细看，也有很多飞溅的锡渣，像这个。
这些小白点都是锡渣，水一冲就没了，这些都是锡渣，冲完了以后都在手上。只能说这个师傅手法非常的特别，而且这里还有打火的痕迹。经过初步检测，故障的原因也找到了，就是这个换过的第11串电压太低，3.35伏，最高的呢是3.75伏，那保护板就执行了一个压差过大的一个保护。经过对12串的单独补电，现在电压已经是3.734伏，然后补进容量7.1安时。现在我们测试一下这个不过保护板的电压的情况，这是总正极，这是不过板的总负极，已经加好了，总电压48.36，内阻是76左右，跟之前差不多。现在我们换到这个过板总负极，看一下它的电压情况是否已经激活。48.33，这是没有差异的，过板的电压一致，已经激活。保护板激活以后，我们用原装充电器对电池进行充电，现在已经转绿灯可以充电了。等充满电以后，我们再对不均衡的这个各串电压做一次整个电池的均衡，基本上就可以完成修复了，静待结果。这个以前被换过的第11串，经过12个小时的静置以后，电压掉到了4.10，这一串置放电有点大，均衡的话不能起到根本的作用，不能解决问题，所以说跟客户沟通了以后，需要把这一串换掉。我们对原来换过的电芯整串进行一个更换，这是把电芯已经装进去了的样子，装进去了，需要重新点焊。这是点焊好的情况，这一面呢已经封好了，也点焊好了。我们把这组电池重新增加一个排线，用于连接将来的测试的保护板。测试待会儿用这个保护板，然后现在用均衡仪对现在新增加上去的这个电芯的电压做一个均衡处置。现在已经均衡好了，用我新加的保护板，利用这个大炮调整好电压来进行充电。设置的是4安，一会儿就能充满了。充满了以后，继续用我新加的保护板来进行放电。这样的话呢，因为原装小牛是有通信协议的，要不然是没法通过它的保护板来直接放电。电芯更换完成以后呢，我们进行了一个容量的测试，整个容量放出16.42安时，还可以，比刚送过来的时候强太多了。这个修复的话还是令人满意的。接下来我们把用于测试用的这些保护板、信号线这些全部拆下来，恢复到它原装的样子，然后装盒就大功告成。这是装好的样子。我们对整个维修做一个总结，本来一开始判断为是压差过大，保护了充电器不能充电，我们只需要激活它并且做一个均衡就可以了。但是后来发现这一串的容量少，但是基于它本身电池也是使用了一些时间的，少的话我们跟客户沟通过，它还是可以接受的。但再往后发现它静置12个小时以后，它置放电还大，一宿就掉了0.06伏，这个下降很大了所以呢，我们在沟通以后就对整串做了一个更换。这样从一开始的只是单纯的激活，到后来的均衡，再到后来的更换，这都是一步一步检测，用技术和时间去验证的。如果没有这些过程，直接上来就报价，上来就判断结果的这种事情，那肯定是不准的。所以我们的维修叫做精修，就是体现在这个方面。在没有经过仪器做出准确判断之前，就盲目报价，这肯定是对客户不负责任的。今天我们通过这个案例来给大家诠释什么叫做精修。这是小牛 U1 电动车上面使用的电池，48伏19安时。它的故障呢是骑行过程当中断电了，然后呢就不能再充电，然后之前也有里程下降的情况，我们就对它进行一个拆解，做一个检测维修。这一组4819已经拆开了，我们来看一下内部的情况。这个电池啊，应该之前被维修过，然后特别明显。这个第11串是被换过电芯的，本来是点焊的，它用成了焊锡，并且有很多飞溅的这种锡渣没有清理。这个东西在上边就是这个，非常的危险。而且它的这个保护板上边仔细看，也有很多飞溅的锡渣，像这些小白点都是锡渣，水一冲就没了，这些都是锡渣，冲完了以后都在手上。只能说这个师傅手法非常的特别，而且这里还有打火的痕迹。经过初步检测，故障的原因也找到了，就是这个换过的第11串电压太低，3.35伏，最高的呢是3.75伏，
那保护板就执行了一个压差过大的一个保护。经过对12串的单独补电，现在电压已经是3.734伏，然后补进容量7.1安时。现在我们测试一下这个不过保护板的电压的情况。这是总正极，这是不过板的总负极，已经架好了。总电压48.36，内阻是76左右，跟之前差不多。现在我们换到这个过板总负极，看一下它的电压情况是否已经激活。48.33，这是没有差异的，过板的电压一致，已经激活。保护板激活以后，我们用原装充电器对电池进行充电。现在已经转绿灯可以充电了，等充满电以后，我们再对不均衡的这个各串电压做一次各电池的均衡，基本上就可以完成修复了，静待结果。这个以前被换过的第11串，经过12个小时的静置以后，电压掉到了4.10，这一串置放电有点大，均衡的话不能起到根本的作用，不能解决问题，所以说跟客户沟通了以后，需要把这一串换掉。我们对原来换过的电芯整串进行一个更换，这是把电芯已经装进去了的样子，装进去了，需要重新点焊。这是点焊好的情况，这一面呢已经封好了，也点焊好了。我们把这组电池重新增加一个排线，用于连接将来的测试的保护板。测试待会用这个保护板，然后现在用均衡仪对现在新增加上去的这个电芯的电压做一个均衡处置。现在已经均衡好了，用我新加的保护板，利用这个大炮调整好电压来进行充电。设置的是4安，一会儿就能充满了。充满了以后，继续用我新加的保护板来进行放电。这样的话呢，因为原装省流是有通信协议的，要不然是没法通过它的保护板来直接放电。电芯更换完成以后呢，我们进行了一个容量的测试，整个容量放出16.42安时，还可以，比刚送过来的时候强太多了。这个修复的话还是令人满意的。接下来我们把用于测试用的这些保护板、信号线这些全部拆下来，恢复到它原装的样子，然后装盒就大功告成。这是装好的样子。我们对整个维修做一个总结，本来一开始判断为是压差过大，保护了充电器不能充电，我们只需要激活它并且做一个均衡就可以了。但是后来发现这一串的容量少，但是基于它本身电池也是使用了一些时间的，少的话我们跟客户沟通过，他还是可以接受的。但再往后发现它静置12个小时以后，它置放电还大，一宿就掉了0.06伏，这个下降很大了就。所以呢，我们在沟通以后就对整串做了一个更换。这样从一开始的只是单纯的激活，到后来的均衡，再到后来的更换，这都是一步一步检测，用技术和时间去验证的。如果没有这些过程，直接上来就报价，上来就判断结果的这种事情，那肯定是不准的。所以我们的维修叫做精修，就是体现在这个方面。在没有经过仪器做出准确判断之前，就盲目报价，这肯定是对客户不负责任的。